一位双眼失明的盲女用斧头砍死了自己的丈夫，然后到警局自首，并且要求判自己死刑。当警方到达那个贫困的山村的时候村民们纷纷的帮盲女求情，只因为这个女人经历太过悲惨了。她19岁被未婚夫挖掉了双眼，20岁时被第一任丈夫抛弃，21岁的时候嫁给了第二任丈夫，迎来了无休止的家暴，让她每天都活在恐惧当中，直到她拿起了斧头砍向了自己的丈夫。大家好，我是海岩，今天我们就来讲一下陕西盲女杀夫案。1999年4月19日，陕西省西乡市高川镇的派出所来了一名小伙子，这名小伙子名字叫曹红平。他告诉值班民警说自己将未婚妻的眼珠子给挖下来了，想让警察陪他去看一下这个未婚妻死了没有。曹红平是华家岭村支书的儿子，长相憨厚。他讲述这些的时候语气非常的平静，民警们还以为他在开玩笑。而接下来，曹红平从兜里掏出了2个眼珠子，摆在了民警的桌子上。这一下可把民警给震惊到了，他们马上将曹红平逮捕，并且给他戴上了手铐。因为案情太过的震撼，很快挖眼案在十里八村里就传开了。被挖眼的那名女孩叫做杨希，是一名大家公认的既漂亮又勤快的一个好女孩。人们都很好奇，已经订婚的这对年轻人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为何会发生如此血腥的事情呢？事情还得从被挖眼的未婚妻来说起。杨希1980年出生在陕西省西乡县高川镇的大山深处，家里排行老三，上面有一个哥哥一个姐姐。在这个重男轻女观念根深蒂固的家庭里她一出生就差点被送人。因为是女孩，父亲没有让杨希上学，她唯一接触课本的方式就是趁村里的同龄孩子放学回来，偷偷的去翻他们的书包，看课本上那些有趣的插画。年纪再大一些的时候，杨希就开始在田边采茶。他手脚非常的勤快，采茶的时候别人一天挣3块，他一天能挣5块钱。村里人都喜欢这位又漂亮又能干的姑娘。14岁那年说门的人开始踏破门槛了，但是杨希泼辣果敢，他每次有人上门，他都毫不留情的把人给赶走。他不想这么早就嫁人，更不想被安排。可是他的反抗没有用。17岁那年，父亲在饭桌上平静地告诉他，我给你找了一个未婚夫，过几天就去订婚。男方叫做曹红平，是当地采石场的工人，他的父亲是村支书。在家人眼里，这门亲事条件不错，但是杨希第一眼就没有看上这个男人，觉得这个男人长得太丑了。可是曹红平对杨希是一见钟情，他直接拿出了12000元的彩礼钱送到了杨家。在那个年代的深山村里这是一笔天文数字。杨希的大哥年纪也不小了，正等钱娶媳妇呢。父母看着钱两眼放光，家里没有人在意杨希愿不愿意去嫁，两家人草草的就给2个年轻人订了婚。订婚之后曹红平的母亲对这个没有过门的儿媳妇百般挑剔，嫌她不会做鞋，嫌她不干活不利索动不动就训斥。杨希心里越来越感觉压抑。就在这时同村在外面打工的女孩穿着鲜艳的衣服回来，跟杨希讲了外面的世界。杨希的心中那团火一下子就被点燃了。他不顾所有人的反对，揣着300元钱坐上了去广州的火车。广州对于杨希来说就像是一个全新的世界，霓虹灯、车水马龙、高楼大厦，一切都那么陌生又生动。他进了一家工厂打工，一个月能挣400块钱，虽然不多，但是每一分钱都可以自由分配。他花掉了1个月的工资买了一台相机，休息的时候就到处拍照。他还买来了磁带去听歌，买洋娃娃，买化妆品。他第一次感觉到自己就像长了翅膀的鸟一样，可以自由的飞翔。可是这一份自由没有持续太久。杨希偶尔会把拍的照片寄回老家，这个举动就引起了曹家人的担忧。他们害怕见过世面的杨希长了翅膀要飞了，再也不愿意回到大山里面。更关键的是曹红平之前订过一次婚，女方打胎之后失去了生育能力，曹红平退了婚，但是彩礼没有要回来。
曹家人害怕夜长梦多啊，害怕这桩婚事再黄了，于是呢就逼着杨希的父亲以母亲身体不适为由，把杨希给骗回了家里。杨希一进家门就发现被骗了，他想逃走，但为时已晚，父亲把他给锁在了屋子里面。曹家人不停的催婚，要么赶紧结婚，要么就把彩礼钱退回来。但是彩礼早就给杨家的大哥结婚用了，根本就没法还回来。见过世面的杨希现在更看不上那个曹洪平了，但他呢也没有办法，只能以还没有到法定的结婚年龄为由推辞。曹母为了让杨希赶紧嫁过来，当着杨希和杨母的面呢讲了一个故事。他说之前村里有一对年轻人订婚3年了都没有结婚，结果呢男方把女方的鼻子给咬掉了，后来女孩再也没有嫁出去。这话呢本来是想让杨家人赶紧的嫁女儿，但是没想到被自己的儿子曹洪平给记在了心里。1999年4月19日，杨希上山去采茶叶，曹洪平追了上来，让杨希到他家里给他的家人洗衣服。这2个人还没有结婚呢，杨希当然是不愿意去，于是呢2个人就吵了起来。吵到激动的时候呢，杨希说了一句气话，他说我不想结婚了。曹洪平平静了几秒，突然的就扑了上来，将杨希按到了地上，一巴掌接一巴掌的扇在他的脸上。杨希拼命的挣扎，可是下一秒曹洪平的双手伸向了他的眼睛，他徒手将杨希的眼球硬生生的给挖了出来，眼球连着筋扯不断。曹洪平呢就从口袋里掏出了一把钥匙，用钥匙用力的刮断了那根筋。杨希的世界在那一刻彻底的陷入了黑暗。那一年杨希才19岁。曹洪平拿着那2颗眼球跑下山，在山间的小溪里洗了一洗，然后呢去了派出所里去自首。曹洪平被判了死刑，1999年9月执行。他没有上诉，平静地接受了枪决。可是呢他的死换不回来杨希的光明。失去了双眼之后，杨希有整整1个星期没有说一句话。他把自己关在了屋子里，拔光了自己额前的刘海。他从一个爱说爱笑爱美的姑娘变成了一个破罐子破摔的盲人，甚至呢他还想过自我了结，都被他的母亲给劝住了。就在这时呢，一个叫做郑军的男人出现了，他信誓旦旦地说自己能带杨希去西安找医生，让他重见光明。所有人都觉得他这个话太离谱了，可是杨希却说我愿意跟他走，他已经没有什么可以失去的了，哪怕再一次被骗，也比困在这个无尽的黑暗里要强。可是现实比他想象的更加的残忍，郑军呢根本就没有把他带到医院里，而是直接带到了他的自己家里。刚开始郑军对杨希还是不错，不久之后呢，杨希生下了女儿秀秀。但是时间一长，郑军本性就暴露了出来，他整天游手好闲，打牌睡觉，家里的所有活都推给了杨希。有一次2个人回娘家，郑军呢依然什么活都不干，杨希的母亲忍无可忍，就骂了他几句。结果呢，郑军这个小子直接就抛下了老婆和孩子，再也就没有回来。杨希被抛弃之后呢，他带着女儿回到了娘家，可是哥哥已经结婚了，家里多了嫂子和孩子，本来就不富裕的家更加的捉襟见肘了。嫂子的脸色一天比一天难看，动不动就对杨希吼叫，连年幼的女儿秀秀都跟着受气。杨希活的是越来越没有底气。2001年的11月，嫂子给他介绍了一个对象，叫赵永德。赵永德比杨希大了16岁，住在更深的山顶上，家里只有2间破土房，4-5米之外呢就是悬崖。因为家里太穷了，一直都打光棍。要是过去的杨希肯定是看不上赵永德的，但是呢他双目失明，娘家也容不下他，杨希没有选择的余地，他嫁了。新婚初期呢，赵永德还算客气可是杨希很快就发现这个男人的脾气比山里的天气还难以捉摸。怀孕5个月的时候，有一次杨希端着猪饲料准备去喂猪，赵永德故意把一条凳子放在门中间，杨希眼睛是看不见的，被绊倒了，猪饲料洒在了赵永德的身上。赵永德暴怒，一把将他推倒在了石墩上。杨希的肚子剧烈的疼痛，本能的抱着肚子。这时候的赵永德不但没有去安慰他，反而从腰间抽出了一把刀，放在他的腿边，低声的威胁他：小心点，你要是敢流产，我就把你的脑袋给割下来。杨希这才明白，对于赵永德来说，娶她只是为了给他生孩子而已。他为赵永德生下了2个儿子，可孩子出生之后呢，赵永德的暴力不但没有收敛，反而是变本加厉，3天一小打，5天一大打，没有任何理由。
有的时候呢，杨希挨打，怕吵醒了孩子，咬着牙不敢出声。他也想过报警，可是山太高了，路也太远了，他一个盲人根本就没办法下山。更何况呢，他怕报警之后赵永德被放回来会杀了他和他的全家。赵永德不止一次的也这样威胁过他。邻居们都知道赵家天天打架，但是呢，没有人敢插手，谁劝赵永德就打谁。有一次，杨希的母亲上山来看女儿，心疼女儿过得苦，多说了几句话，结果赵永德连这个岳母一起给打了。杨希彻底的绝望了，他开始麻木的忍耐，一天天的熬，等着某天能够熬到解脱。可是他等来的是更深的深渊。2006年农历的8月初8，山里下了7、8天的雨还没有停，柴火受潮了，点不着。杨希呢没按时做好饭，赵永德打牌回来，抬手就是几个巴掌。那段时间，杨希得了脚气，听人说旱烟叶泡水能够治脚气。赵永德呢不抽旱烟，杨希就跟邻居借了一点，邻居呢给赵永德是牌友，打完牌之后顺手就把烟叶子递给了赵永德。赵永德表面道谢，回到家里勃然大怒，他觉得杨希跟别人借东西丢了他的脸。那天杨希正好在生理期，赵永德舀了一大碗的凉水逼他喝下去。杨希心想呢，喝一碗凉水能免一顿打也值了。他不知道这只是开始。半夜的时候，院子里面传来了磨斧头的声音。杨希听到声音，在床上吓得是瑟瑟发抖。没过多久呢，赵永德走进屋里，把斧头和一根绳子摆在了杨希面前。他知道杨希看不见，就告诉他，左边是斧子，右边是绳子，你选一种方式自我了结。如果明天早上我没有看到你的尸体的话，那么你的小孩还有你的全家都活不成了。说完，他倒头就睡了。黑暗里，杨希坐在床边，浑身发抖呀。他想起了自己的这一辈子：17岁的时候被逼婚，19岁的时候被未婚夫挖掉了双眼，20岁的时候被抛弃，21岁的时候嫁给了这个恶魔，忍受了整整5年的殴打和羞辱。他曾经以为忍耐能够换来平静，可现实告诉他，忍耐只会让人变本加厉。如果一定要死一个人的话，那就同归于尽吧。他摸到了那把斧子，紧握着斧子的把手，朝着赵永德打鼾的地方用尽全身的力气砍了下去。第一斧子砍下去，赵永德惨叫着挣扎起来。杨希更加害怕了，他怕这个魔鬼爬起来之后死的就是他和孩子了。他一斧接一斧的砍了下去，一共砍了16斧，直到赵永德再也没有发出任何声音。在这个整个过程当中，几个孩子就在旁边目睹了发生的一切。哎呀，妈爸，那个爸爸给用斧头给剁了。他说他死了，那今天晚上我给谁睡呀？我说那你给我睡。他说那好啊，我可以给我妈睡了。那他是不是不打我们了？然后我说他不打了，他以后再不会打我们了。然后那个我儿子跟我小儿子两个人都说一下都笑了。哎，你们说你们不理解，我说的我都不想说了，说不下去了。让我静一会儿吧，不想说了。杨希被判处了有期徒刑12年，法院认定他的行为属于防卫过当，考虑到了他的特殊遭遇，从轻处罚。在监狱里呢，杨希第一次过上了安稳的日子。他学会了盲人按摩，有人跟他说话，不用再担心随时会挨打，甚至呢有狱友劝他，你就别减刑了，出去哪有这里好呀？可是呢，杨希心里始终挂念着3个孩子。2014年，杨希因为表现良好提前出狱，这一年他34岁。可是现实呢，再一次给了他一记闷棍。大女儿秀秀被西安的福利机构收养，15岁的她对于母亲的感情淡了。大儿子被姑姑收养了，见到他的时候拘谨的连一声妈都叫不出口。小儿子已经被送给了别人家里，见到他的时候只能叫一声阿姨。杨希没有强求，他知道感情需要时间。2016年，杨希在温州的一家盲人按摩店里工作，遇到了一个男人，对方呢也是一名盲人，年轻的时候在矿上出了事儿，失去了双眼。两人相处了半年之后结了婚。杨希说，只有在身体处于平等的状态之下，才能真正的感受到爱情的平等。回望杨希的前半生，就像一场漫长的黑夜。他被亲生父亲当作换取彩礼的工具，被未婚夫挖掉了双眼，被第一任丈夫抛弃，被第二任丈夫当作生育工具家暴虐待了5年。他最终挥起了那把斧头，不是为了杀人，而是为了活着。杨希经历了那么多的苦难之后，虽然眼前一片黑暗，但他并没有放弃对光明的追求。最终呢，在黑暗当中找到了属于自己的那束光。
好了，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感谢收看，这里是海言说案，我们下期再见。